高卢战车正发烫，队长8球追迷王，前年输给少年郎，今夜达成讨旧账。台北时间7月15号凌晨3点，达拉斯世界杯半决赛第一场，法国对西班牙。过了今晚，本届世界杯就只剩3场球了。越往后，每一场都越金贵。先把2年前那个晚上翻出来，2024年欧洲杯半决赛，慕尼黑，法国先进球，眼看要摸到决赛了。结果一个16岁的西班牙孩子一脚世界波把比分掰了回去，紧接着又是一刀，2-1，天翻了过去。法国出局，戴着面具的姆巴佩低着头走进球员通道。那个少年的名字从那晚起全世界都会念了。亚马尔2年后世界杯半决赛还是这2支队，法国这回是带着账本来的，6战全胜，轰了16个球。姆巴佩8球追平梅西，并列金靴，本届最凶的毛。可对面是全届只丢过1个球的西班牙，本届最硬的盾，王炸对王炸，决赛门票只有1张，半决赛就这点好，再没有以弱敌强的童话，全是硬碰硬。还有个细节让全世界搓手，2队本届都还没输过球。今晚过后，这句话只有1队还能说，觉得法国这次稳报仇的，觉得他们还得被西班牙控死的。这场球你都得听老马唠完。先说那个追王的人，姆巴佩，27岁。正当打之年的地球最快，这支法国的队长，巴黎郊区邦迪长大的孩子，如今老家的楼墙上画着他的巨幅壁画。邦迪的孩子，世界的姆巴佩，本届8个球和梅西并列金靴榜第一，两人一人1个半区，隔着整张对阵表标分。那边每多进1个，这边就得追1个，隔空掰腕子，可能要掰到决赛当面解决。更狠的一笔在生涯账上，他的世界杯总进球来到了20个。身前只剩1个人，21球的梅西。也就是说，这届世界杯剩下的每一场都是他冲击历史射手王的倒计时。而最疯的剧本是，要是2人各自过关，决赛就是梅西对姆巴佩21球对20球的王座之战。2022年卡塔尔那场神仙决赛的续集，还有一项记录已经进账了，连续2届世界杯进球8个以上，世界杯快100年历史，他是头一个做到的人。顺便说一句，今晚场上真捧过大力神杯的，全在法国这边。姆巴佩、登贝莱这批2018年的冠军，兜里都揣着戒指。西班牙全队还没有1个人碰过那座杯。19岁夺冠，23岁决赛，帽子戏法虽败犹荣。27岁金靴领跑，这个人的世界杯履历本身就是一部教科书。而他一战成名的那晚，你还记得吗？2018年16强那场4-3，19岁的他独进2球，外加造点，把梅西那届的阿根廷亲手送回了家。他跟梅西的缘分从他的第1届世界杯就缠上了，缠到今天，缠到那个只差1球的榜首。这届淘汰赛他更是一场没歇，32强梅开2度，16强点球制胜，8强再下一城，场场有他。世界杯淘汰赛的总进球数他已经踢成了历史第1人，罗纳尔多们全被甩在了身后。可他心里最扎的那根刺恰恰跟今晚的对手有关。2年前那届欧洲杯，他5场比赛只进了1个球，还是个点球。对一个以进球为生的男人，那是奇耻大辱。半决赛的慕尼黑，他顶着鼻梁骨折，戴着黑色面具上场，呼吸都疼了一晚。法国被西班牙逆转出局，他全场哑火。那届欧洲杯是他大赛履历里最灰暗的一页，2年憋一口气，憋得金靴领跑。复仇最好的样子是先把自己活成怪物。今晚同样的对手，同样的半决赛，这笔账他记了2年。对了，还有个冷幽默，姆巴佩效力皇马，可今晚对面的西班牙恰恰是史上头一支一个皇马球员都没带的西班牙。他在伯纳乌的更衣室里，连个能提前打探情报的西班牙国脚都找不着。再说这支队和站在场边的那个男人，先说个大的，这是德尚的最后一届，老爷子已经官宣本届世界杯之后卸任。他从2012年接手法国队，带了14年，2016年欧洲杯亚军，2018年世界杯冠军，2022年又是亚军，14年3次把法国带进大赛决赛。别忘了他的另一重身份，1998年世界杯，2000年欧洲杯，他都是带着队长袖标捧杯的那个人。球员当过世界冠军，教练又当过世界冠军，足球史上这么干成的，一只手数得过来。今晚要是赢了，他就带着法国连续第3届杀进世界杯决赛。真走到那步，无论决赛结果如何，这位老帅的告别演出都已经是史诗级的了，更衣室都清楚这意味着什么。这批球员里一大半是他一手提拔的。姆巴佩18岁第1次入选国家队，名单就是他签的。杜埃这批新人
也是他从青年队一个一个捞上来的，给老爷子一个体面的告别，是这间更衣室不用明说的共同任务。全队也在替他踢这场告别赛。这届法国踢得有多顺，6战全胜，16个进球，只丢2个，而且进了淘汰赛就再没让人进过球，3场3个零封。姆巴佩之外，还有一串名字在发光，奥利斯。这孩子第一届世界杯6次助攻，全届第一。法国进攻的新发牌员跟姆巴佩的连线已经成了本届的固定节目。2年前他还只是水晶宫的一颗新星，拜仁把他买走，1年就喂成了全欧洲最会传最后一传的人之一。登贝莱这故事也够劲，被伤病和嘲讽缠了半辈子的玻璃人，去年先捧了欧冠，转头又把金球奖抱回了家。这届小组赛对挪威上半场就上演帽子戏法，和姆巴佩一左一右，是全世界边后卫的噩梦。杜埃20出头的新血，敢突敢传，16强那粒制胜点球就是他造的。去年欧冠决赛他还一人进过俩。中场的科内、卡马文加们是一水的跑不死，老中青3代每条线都有牌，板凳上随便拎一个。放别的国家队都是首发。2年前欧洲杯那支法国被全欧洲笑话到什么程度啊？一整届比赛，法国球员运动战总共就进了1个球，一路靠点球、乌龙和防守磨进半决赛。这一届的法国判若两队，6场16球，从魔王变成了火力全开的战车。变化从哪儿来？一半在奥利斯这批新人身上，一半在德尚终于放开了手脚。最后一届没什么好省，捞到这儿正好过半。喜欢老马这么给你捋球的，顺手把订阅点上。接着说，对面那堵全届只让人进过1个球的墙。说句公道话，今晚这个对手是本届成色最足的队，没有之一。西班牙世界排名第2，欧洲杯卫冕冠军，这届6场不败，全届只丢了1个球，那还是8强，对比利时才破的金身。他们的赢法还特别气人，对弱队下手黑，对强队下手晚，越到最后越来劲。16强1-0，葡萄牙牙补时绝杀；8强2-1，比利时第85分钟绝杀，2次绝杀同一个人梅里诺。16强对葡萄牙是他在补时一击拿下的，8强对比利时又是他，上去不到2分钟就带走了比赛，连续2轮替补绝杀。这种牌全世界就这一张，还攥在西班牙手里。而且这队上一回输正式比赛，你得把日历翻回2023年，3年多了，一场没败过。中场的罗德里和佩德里能把整场球都按在自己脚底下过。罗德里前2年连十字韧带都断过，硬是杀了回来。这条线的成色是纪录片级的。后防线上19岁的库巴尔西老练的不像话，还有那个少年亚马尔。2年前他16岁时封神的那脚世界波，轰的就是法国。这2年法国上上下下就没忘过那一脚。如今这孩子刚满19，球比那时候还狠。这届他也没闲着，对沙特开场10分钟就把处子球办了。顺便说一句，西班牙中场的法比安·鲁伊斯在巴黎踢球。法国这套家底他天天在训练场上见。两边的排一队，胜负手就3处。第1处球权西班牙要控，法国这届恰恰不怕没球。2年前慕尼黑那晚，法国控球不到4成，输了。这届他们照样不要球，可6场全赢。这支法国已经把没球提炼成了武器，谁能把比赛拖进自己的节奏，谁就赢了一半。第2处，姆巴佩对西班牙的高位防线，全届只丢1球的防线，还没挨过地球最快的冲刺。库巴尔西嘛，敢不敢站得那么靠前，是今晚最大的悬念。第3处，中场绞杀，罗德里、佩德里对琼阿梅尼们，谁先掌住方向盘，谁的前场才有饭吃。罗德里那双脚是全世界唯一拿过金球奖的后腰，法国中场对他的任务就一条，烦他，让他每一次拿球都得先挨一下。专业机构那边给法国的赢面略高一线，可两边的差距是8强以来最小的一场。翻成人话，这是真正的5-5开边缘，谁赢都不算冷门。那法国的复仇剧本怎么写？第1条，别抢球。2年前慕尼黑输的教训就一条，跟西班牙拼控球，就是拿自己的短处撞人家的长处。球给你，法国要的是断球之后那3脚，欧利斯出球，姆巴佩冲刺，登贝莱包抄。这届法国的16个进球，大半就是这么灌出来的。第2条，冲身后，西班牙的防线敢往前站，就必须承受姆巴佩一次次冲刺的代价。90分钟里，只要有1次时机掐对了，比赛就变天。2年前的姆巴佩戴着面具跑不动，今晚的姆巴佩是满血的。
还有一层变化在对面。2年前那条防线上的老江湖，如今几乎换了一整轮。接班站在他对面的是19岁的库巴尔西，天才对天才，经验这一项在法国这边。第3条，定位球和2点球别浪费，对一支全界只丢1球的队，运动战抠不开的时候，死球就是钥匙。别忘了，西班牙全界唯一的丢球就是被人用传中吊起来的头球敲开的。法国的高点得用起来。最后提一句，12码，西班牙的点球史是老伤疤，上2届世界杯全是死在16强的点球点上。可法国自己的账本也不干净。2021年欧洲杯16强，点球输给瑞士；2022年世界杯决赛，点球输给阿根廷。真到12码，两边口袋里掏出来的都是伤疤，谁也别笑话谁。最稳妥的还是那句话，90分钟内办完。何况这场要真踢进加时，5天后的决赛就得透支着踢。半决赛多耗的每1分钟，都是从决赛的油箱里抽的。当然，风险也得老实讲。法国要是让西班牙舒舒服服控住70分钟，比赛就会变成慕尼黑的重播，被一点一点磨死，连脾气都发不出来。这也是为什么这场球没有热身环节，从第1分钟起就是刺刀。还有一层看不见的，这届法国没人背包袱，2年前输球的耻辱是燃料，得上墨迹的悲情也是燃料。反倒是西班牙顶着一个不能输完美赛季走到这儿。完美这东西有时候也是包袱。一句话总结今晚，让比赛碎片化的比赛属于快的人，让比赛整块的比赛属于空的人。今晚的每一次争顶，每一个界外球，都是2种时间观的战争。一场球2个考验，一个考验耐心，一个考验神经。法国和西班牙的恩怨补一笔不涨啊，可每一笔都够劲儿。先往远了翻，1984年欧洲杯决赛，普拉蒂尼的任意球从西班牙门将阿科纳达怀里滚进网窝，法国拿下队史第1座大赛冠军。法西大战从来都在决定时代。老一辈球迷还记得2006年世界杯16强赛前，西班牙媒体放话，我们要送齐达内退役。结果齐佐用一场大师级表演回敬，法国3-1把西班牙送回了家。那届他一路把法国拖进了决赛。顺便说一句，世界杯正赛的法西对决，今晚才是历史第2次，上一次就是2006那晚。近10几年风水轮转，2012年欧洲杯，西班牙王朝把法国摁死在8强。2021年国家联赛决赛，法国2-1扳回1城。然后就是2024年慕尼黑亚马尔内晚，西班牙2-1，最后那座欧洲杯也进了他们的柜子。最近4次大赛交手，各赢2场，恩怨部刚好屏障。今晚这场是决胜局，5-5开的历史，5-5开的盘面，5-5开的牌，这种球赛前谁跟你打包票，谁就是骗流量的。再说一笔更大的账，要是法国今晚过关，那就是连续第3届世界杯杀进决赛。放眼整个世界杯史，干成过这件事儿的只有2支队：80年代的西德，连着82、86、93届决赛，还有巴西94、98、02。法国正站在这个神级俱乐部的门口，而看门的恰好是最会关门的西班牙。最后是得上的仗。14年2座大赛奖杯，一个时代。法国媒体已经开始拿时代当标题了，赢是时代的加冕典礼，输是时代的句点。今晚这场球决定他的告别演出是在决赛的聚光灯下，还是在达拉斯的更衣室。最后说说这场球的分量，法国要是赢了，慕尼黑的账当场结清，德尚带队连续第3次踢世界杯决赛，比肩西德、巴西。姆巴佩离梅西的记录和第2座大力神杯同时更进一步。西班牙要是赢了，等于2届大赛连着把法国挡在决赛门外，新王朝离加冕只差1步，而且多半还带着那条只丢过1个球的防线。这还不是全部，决赛那头等着的是梅西、凯恩、哈兰德那个半区的胜者。不管今晚谁上岸，决赛都注定是历史级的戏码。决赛就在7月19号，5天之后，今晚的赢家只有4天喘息。台北时间7月15号凌晨3点，达拉斯 ATT 球场开球。凌晨3点是狠了点，可这种成色的半决赛，4年就这么1、2场，值1个闹钟。这场球你觉得谁能赢？比分是多少？老马跟你约定，觉得法国报仇雪恨的，评论区扣个1；觉得西班牙再展高炉的扣个2。顺手把你猜的比分留下，明儿早上咱们对答案。觉得老马唠的还重，订阅点一个，第一时间的复盘给你端上桌。我是第一次看球的老马，咱们下一场见。